当汽车在转弯时打死方向的时候，轮胎这里发出异响。现在我们再看一下到底是什么原因引起的。带你了解更多汽车原理。现在我们来看一下汽车点火的时候，启动马达是如何带动发动机工作的。发动机与变速箱分开，这个是变速箱总成，这个是发动机总成。当我们打开点火钥匙点火的时候，启动马达就会工作，前面这个齿轮就会伸出来，带动这个液滤变矩器转动。然后液力变矩器转动的同时，带动飞轮盘转动。飞轮盘转动的同时，使发动机内部的气门活塞同时做功，通过点火和喷油，达到发动机启动的目的。下期我们解体发动机看内部结构，请关注我小熊说车，带你了解更多汽车原理。